放下烦恼，哈哈笑，贪图名利，哇哇叫，慈悲喜舍，呱呱叫，学佛修心是良药。有智慧的人会用别人的智慧去解决问题，没智慧的人会以为自己很有智慧的去解决问题，结果越搞越糟。用大悲心去解决一切烦恼，这就是无碍大悲心陀罗尼。白话佛法说，把每件事情做得好，做到底，就是功德圆满。念礼佛大忏悔文注重点：整个礼佛大忏悔文必须认真无漏，称佛号要庄严尊敬，当念到我昔所造诸恶业，皆由无始贪嗔痴从身语意之所生，一切我今皆忏悔。这四句要特别用忏悔心来念，所有众生身口意，见或谈谤我法等，如是一切诸业障，悉皆消灭，尽无余。要以极其真诚的心来念，这样念经效果会更好。师父开示，现实生活中，如果你有怨恨，因为怨和恨是相续的，怨了就会恨，越怨越会恨，恨了就会遮盖慈悲清净的本性，在佛法界说叫嗔恚。不能让自己醒悟的心在情绪低落中昏沉，就犹如一个睡不醒的人，不管让他再睡多少时间，他也会贪睡。假装睡觉的人是叫不醒的，不想学佛的人是度不了的。心性有分阴阳，心性过多的去接触阴气的人会做噩梦，会没有精气神，会提不起正念，在佛法界称为阴身。所以有时候我们在一个人身边，突然感觉心一阵疲惫，昏昏欲睡，实际上你已经受到阴身的伤害，会迷失精气神。阴身之人沉默寡欢，常痛苦，常难过，妄念纷飞，情绪会不稳。要改变阴身，必须坚定信心，常想菩萨保佑我，常念过去不可得，持之以恒修持佛法。情绪不好时，想到一切都会过去，用善法改变自我，一碰到情绪不好，马上念大悲咒七遍，心经七遍，消灾吉祥神咒七遍，会让你心情好起来，远离痛苦烦恼。学佛人要去除多疑症，多疑之人会加深自己的心病，阻碍自己的修心。红尘滚滚无取舍，空中楼阁尽虚空，心包太虚无四相，菩提境界变法界。